大叔每次做飯要先洗一盆碎玻璃，洗完再加上幾勺白糖，直接就端上了餐桌，放着一桌菜不吃，他卻只想吃玻璃。老婆怕他吃死了，想讓大叔吃一塊玻璃就上一口菜，但大叔根本不听，玻璃直接成了他的主食，一天吃的玻璃可以填滿2個啤酒杯，現在還越來越離譜，上班都要帶着滿滿一杯玻璃碴子，沒事就趕緊拿出來吃一塊，走到哪都帶着，下班後就去玻璃店挑選零食，挑挑揀揀弄了一大袋，回家還要根據口味給他們分類，不同厚度的玻璃吃起來口感也不一樣。醫院的點滴瓶是他的最愛，吃起來酥脆有嚼勁，燈泡吃起來就差一點，不過呢也很爽口。記者忍不住問他，到底為啥要吃玻璃呢？沒想到大叔卻反問起了記者，那你為什麼要吃飯？為什麼要喝酒？為什麼要抽煙？喊嘎叽嘛，這個嚼一口非常香。這把記者看得一愣一愣的。大叔你冷靜點啊喂！來到晚上，大叔去聚餐，他只是端起了空酒杯，所有人都不可思議地看着他，因為他直接把酒杯給吃了。老闆說每次他來吃飯，飯店酒杯就會少好幾個。酒足飯飽後，大叔也終於說出了吃玻璃的原因，都是因為20年前的那件小事。當年大叔還是個初入職場的毛頭小伙子，剛簽了一個大合同，正在陪客戶吃飯，由於自己不能喝酒，被客戶一番羞辱，說他不爺們，這話傷了大叔的自尊，一氣之下吃起了酒杯，就這樣一吃還吃上癮了。現在大家都想知道他身體真的健康嗎？沒想到啊，大叔卻在醫生面前表演起了吃玻璃，醫生直接嚇得不敢看，啥也別說了，直接上儀器檢查吧。檢查發現大叔其實有腸道問題，醫生說大概率就是吃玻璃導致的，雖然目前看起來問題不大，但還是要停止這種行為，否則會導致腸梗阻，大家千萬不要模仿哦。大叔回家第一件事就是拔掉所有電器插頭，接着用黑色膠帶把信號燈遮起來，說這麼做是為了保命。家裡沒有一盞燈，冰箱成了擺設，電視還被他故意砸壞了。家裡唯一能用的就是電腦，用電腦前必須全副武裝，戴上墨鏡和特制的瀝青面罩，上網時間不能超過3分鐘，不然身體就會疼痛難忍。大家都非常不理解，但更奇葩的還在後面。大叔出門要戴上用瀝青制作的面罩和帽子，甚至連衣服都用瀝青塗抹了一遍，這已經夠誇張的了。沒想到大叔裡面還穿了一件瀝青盔甲，把大家看得目瞪口呆。說話間他突然緊張起來，指了指遠處的汽車，迅速戴上了面罩和帽子，匆匆回了家。他究竟在躲避着什麼？大叔解釋說自己能感受到電磁波，剛才就感受到了汽車 LED 大燈發出的電磁波，微弱的電磁波就會對自己造成傷害，每當暴露在陽光下，全身就好像被針刺一樣。一身瀝青裝備就是用來屏蔽輻射的。大叔也去過很多醫院，都沒檢查出任何身體上的問題，但電磁波帶來的疼痛是真實存在的，你就說怪不怪吧。大叔認為病因來自之前住的房子，都是因為房頂上的手機基站導致的。大叔壯着膽子走了進去，看了一眼就連連後退，說這裡的輻射很嚴重，只要一靠近，心臟就會劇烈疼痛。可奇怪的是，周圍鄰居並沒有感受到電磁波的傷害，就連記者也沒感受到。大家拿專業儀器一測，輻射量遠低於安全標準，也就是說，這微弱的電磁波並不會對人體產生傷害。既然大叔說能感受到電磁波，那直接給他做個測試好了，給大叔戴上眼罩和耳塞，讓他根據自己的感覺判斷電腦的開關機狀態。一共做了7次實驗，大叔猜錯了5次，可以肯定他並不能感應到微弱的電磁波，所以大叔很有可能是心理問題。治療心理問題第一步就是要勇敢面對。他鼓起勇氣去找心理醫生，溝通下來才知道，股票投資失敗導致家庭破裂，這讓他無法接受，繼而形成了軀體化障礙，這是一種精神障礙。他們會堅信自己得了某種軀體疾病，不過呢，這些症狀可以通過藥物控制，但最終的解決方案還是要用愛來治癒。他們把面粉均勻撒在廚房地板上，接着又偷偷安裝了攝像機，本想找到在廚房搞破壞的罪魁禍首，結果卻拍到了讓人頭皮發麻的一幕。起因是好好的橡膠手套，只要在這家餐廳後廚放一晚，就會被撕得粉碎。怕大家不信，下班前店主又擺上了幾雙新手套，鎖上了唯一的大門。第二天一大早就看到店主和員工聚集在了門口。店主說自己一個人不敢進廚房，等人聚齊後才敢開門。真有這麼誇張嗎？大家一起來到後廚，記者也被震撼到，好好的手套變得破敗不堪，碎片散落一地，像是被腐蚀了一樣。你要說有小動物的話，那它肯定會破壞食物，不可能沒事去咬手套。你要說是有人故意破壞的，那也不太成立。橡膠手套根本扯不動，即使用剪刀剪過的痕跡太過規則，也做不出這種粉碎的效果。那到底是怎麼造成的呢？大家越猜店主越慌，最後大家想出一個辦法，把面粉均勻撒在地板上，邊邊角角也不放過，又安裝了攝像機，不管是人是鬼，這次一定能找到這個罪魁禍首。第二天大家一起來到後廚，不出意外手套又被撕成了碎片，關鍵地上乾乾淨淨，一個腳印也沒有。這下大家更慌了，難不成真有那東西？大家趕緊查看錄像，發現手套在沒有任何外力的情況下，自己慢慢開始分解腐化，整個過程顯得很自然，畫面說不出的詭異。大家不由得後背發涼，趕緊尋求專家幫助。專家認為這是一種化學反應，橡膠手套是被氧化劑破壞的，這種氧化劑應該就是臭氧。
許多廚房都在使用臭氧對食物進行消毒。白天排風扇會把臭氧抽到室外，但晚上排風扇不工作，臭氧就聚集在了廚房。隨着濃度升高，橡膠手套就被氧化，從而老化斷裂。為此，專家還做了個實驗：密閉空間內，當橡膠手套接觸到臭氧後，很快就被氧化掉了。專家說，只需要晚上也保持通風，把臭氧排到室外，就可以防止類似的事情再次发生。店主乖乖照做，晚上也打開了排風扇，果然第二天手套真就完好無損，省流。氧化反應，他們用攝像機對準深山中的一個狗窩，在遠處的車裡警惕地觀察，拍到的畫面讓人後背發涼。這狗一到晚上12點就會神秘消失，天亮了又會準時出現。問題是它一直被鏈子鎖着，鎖扣非常結實，除非有人幫助，不然狗是無法自己打開的。但是家裡人都問過了，沒人打開過鎖扣，這就很詭異了。大家決定安裝攝像機，整夜拍攝。剛開始一切正常，時間來到半夜2點13，突然一陣聲響，大家被驚醒，接着就發現狗媽媽又消失了，只留下了2隻小狗仔。大家趕緊查看錄像，只見它在狗窩附近徘徊了片刻，突然在沒有任何人幫助的情況下，鎖扣就被打開了，接着就消失在黑夜裡。看着錄像，大家不禁起了一身雞皮疙瘩，中間到底發生了什麼呢？動物專家反覆觀看錄像，認為問題可能就出在鏈子上。這鏈子是有硬度的，只要將鏈子巧妙地旋轉一下，就可以輕鬆地別開鎖扣。只是這個旋轉角度不好掌握，但很明顯，狗媽媽已經可以熟練地找到這個角度，很輕鬆就打開了鎖扣。但現在還有一個疑問，它為啥每天晚上都要溜出去呢？大家仔細檢查了它的出走路線，發現它每天出去是來這裡吃狗糧，畢竟吃飽喝足才有精力餵養狗崽子，應該是本能驅使讓它這樣做。主人也很懂事，在每天的狗糧裡又加了1盒罐頭，換上了新的鎖扣，這樣它就不會在半夜消失了。他吃麵包要提前準備2包紙巾，因為他一吃東西就會流淚，怕大家不信，他直接吃起了熱狗，一口下肚，果然眼淚刷刷的下來了，就跟演戲一樣，而且越好吃流的越多。吃米飯不會流淚，吃炸雞就會流，這都成了一種指標。公司聚餐都會讓他先吃，根據流淚情況判斷食物是否美味。更奇葩的是，小哥吃東西只有左眼會流淚，而傷心想哭的時候就換成了右眼流淚，2隻眼睛分工明確，你就說神不神奇吧。據他媽媽說，他從出生就這樣，2隻眼睛很少有同時流淚的情況，如果有的話，那就是一邊在傷心一邊在吃東西，2隻眼睛就都會流淚了。反正醫院也去了，都沒發現什麼問題，醫生認為是屬於神經類的問題，接着在他眼睛上貼了2張試紙，再讓他吃下2塊糖果，緊接着試紙就濕了，試紙顯示他眼睛流出來的其實是口水。醫生說這是一種叫做鱷魚眼淚的疾病，是由於面神經麻痹，唾液神經和淚腺交織在了一起，確切的說，眼睛流出來的應該是口水，但對健康沒太大影響，可以不用管它，只是有點惡心而已。小哥本人覺得這還挺好的，可以成為聚會的談資，供大家一樂也不錯。他們用屋頂上的瓦片做鏡子，不但光可照人，甚至還有美顏的效果。女人們都認為這種鏡子才能照出最真實的自己。做這種鏡子一定要選用紅色瓦片，把瓦片敲碎，放在石板上反覆研磨，磨得越細，做出來的成品質量越高。在裡面加上一些黃麻纖維，然後加水充分混合在一起，接着再次把泥漿碾壓一遍，確保裡面沒有大塊顆粒。隨後把研磨好的泥漿放入圓形模具中，用手壓實就可以拿到太陽下晾曬。曬乾後開始打磨，用手感受圓盤的平整度。打磨的差不多了，就要在上面塗上一層黑色粉末，這個就是關鍵了，塗多少完全憑手感。接下來的工作就要由男人來完成了。在光滑的圓盤上放置3塊小金屬，然後將另一個圓盤扣在上面，中間就形成了一個空隙，用粘土把四周完全密封，接着在上面戳個洞，捏出一個入口，隨後放在外面繼續晾乾。等待的時間，他拿出了一些金屬合金，其實泥巴只是制作鏡子的模具而已，鏡子本身還是由這些合金做成的。合金是由锡和銅混合而成，把合金都塞到入口裡面，上面蓋上一層棉布後繼續用粘土密封，然後將這些模具放在火上，上面鋪滿椰子殼開始燒製，就這樣一直加熱1小時，通過聽聲音來判斷金屬是否融化。合金融化後就要慢慢翻轉一下，讓融化的合金液體填充模具中間的空隙。等模具冷卻下來，敲掉模具，鏡子毛坯已經鍛造成功，不過現在還不能反光，需要經過幾輪拋光。但首先要把毛坯修剪成合適的尺寸，尺寸不同價格也相差很大。最受歡迎的種類是手持的小鏡子。修剪完成後，用濕砂紙開始打磨，鏡子表面出現光澤後，在上面滴上椰子油繼續打磨，直到鏡子可以清晰地照出自己。隨後把鏡子放入鏡框粘合在一起。這還沒完，最後還需要用天鵝绒布拋光，在背後貼上自己的 logo， 這樣一個昂貴的手工鏡子就完成了，能更好地照亮你的美。這是一種比鯡魚罐頭還要臭的食物，一般人聞一下就會吐，他們卻愛到不行，平時呢都捨不得吃，只有招待客人的時候才會拿出來。記者嘗了一口，反應非常真實。這種食物就是煙海雀，
要制作這種美食，第一步先抓海雀。這個半山腰就有大量的海雀，一對父子穿上淺色衣服，埋伏在岩石中，等待合適的機會。他們的工具就是一張網，這就是他們傳統的狩獵方式。等海雀靠近，直接用大網一摟，就能輕鬆捕獲一只海雀，沒一會兒就收穫了上百只。現在呢，海雀有了，要完成這道美食，還需要一張海豹皮。海雀不需要任何處理，直接帶毛往海豹肚子裡裝，大約能裝100多只。裝滿後再排出裡面的空氣，把海豹肚子縫合起來，缝合口均匀涂上海豹油脂，防止长蛆。然后呢，把它埋在岩石下面，不留任何间隙。接下来经过6个月的发酵，就形成了著名的烟海雀。取出来可以看到，海雀保存得非常完整，看得很新鮮。不過呢，味道實在讓人上頭。他們迫不及待地想要品嘗。拿出來的海雀直接拔毛，從拔毛的輕鬆程度就可以判斷海雀是否已經發酵成功。拔毛後對着屁股猛吸一口，把已經發酵腐化的內臟通通吸出來，一股濃湯下肚，鹹味加腥味再加納豆混合下水道的味道，他們卻吃得津津有味，滿滿的幸福感，越吸越上癮，根本停不下來。他們甚至還說吃起來有點甜，記者忍不住嘗了嘗，說還可以接受，不是很臭。不過呢，在缺少蔬菜的情況下，煙海雀確實給他們提供了大量蛋白質和維生素，這就是因紐特人獨特的飲食習慣。每到晚上7點，理髮店的感應門就會自動打開，但門口一個人都沒有。然而在白天，門卻可以正常工作。一旦到了晚上7點，門就會詭異的自動開關，就好像有什麼東西要進來一樣。即使在眾目睽睽之下，依然自動打開，顧客都覺得很不可思議。店主聯繫了感應門廠家，廠家卻說一切正常。店員猜測可能是地板上的頭髮影響到了傳感器。為了驗證這一說法，他們抓起一把頭髮丟在門口，門還真的打開了。但有人不同意這種說法，如果要達到這種效果的話，頭髮必須要一直在門口掉落才可以。另一個員工猜測可能是對面那個神秘人操控的，他總是蹲在對面台階上看着理髮店，但想想也不對，即使他不在的時候，門也會自動開關。第三個員工認為可能是燈光影響到了傳感器，因為他家的招牌燈都是7點開始亮，這個看着最有可能。接着關掉了店內所有燈光，果然門就停止了移動，但沒過2分鐘又開始自動開關。很明顯，所有猜測都是錯的。這時顧客說出了另一種可能，因為之前這附近就出過車禍，可能真的有鬼，而且是一個想剪頭髮的鬼，因為沒有錢，所以一直在門口徘徊。店員開玩笑似的對着門口喊道，進來吧，給你免費剪頭髮。沒想到啊，本來正在關閉的門瞬間就打開了，大家都快嚇尿了。但凡事要講科學，我們找來了經驗豐富的維修師傅。師傅拆開感應門的控制部件，又是測電流又是測電壓，研究了好幾個小時都沒有找到原因。師傅說一切看起來都是好的，感覺真的有一股神秘的力量在操控着感應門，這還真成了未解之謎。下面這個村子也正在遭受聲音的困擾，村子裡整天傳來敲打鋼管的聲音，聲音每隔2小時出現一次，已經持續了3個月，很多村民都無法睡覺，甚至還報過警，依然沒有任何發現。專家分析了聲音，發現聲音間隔不一樣，很明顯是有人故意制造的。節目組在村裡安裝了多個攝像頭，還是只能聽到聲音，卻找不到任何奇怪的人。在村裡排查了好久，終於確定了聲音的大體位置。有個村民說，之前也懷疑過這裡，但只要上前查看，聲音就會停止。工作人員繼續在附近排查。這時，一位神秘的村民向節目組反映，說他知道聲音來源，說是自己丟垃圾時偶然發現的，確定聲音就是從那扇窗戶裡傳出來的。那這樣好辦了，架起攝像機對準窗戶，等待聲音出現。幾分鐘後，窗戶突然被打開，只見有個人在敲着什麼東西，接着就傳來了熟悉的敲打聲。工作人員趕緊上前詢問，敲了半天門也沒人回應。第二天節目組繼續上門拜訪，這次門終於開了，問他為什麼要發出聲音，他卻說自己也是受害者，樓上一直有人穿着高跟鞋在家走路，自己為了反擊才發出聲音作為警告。節目組詢問樓上鄰居，鄰居卻說自己從來不會在家裡穿高跟鞋。這就奇怪了，醫生認為他患有被害妄想症，以至於出現了幻聽，必須要接受心理治療。經過多次勸說，他終於同意接受治療。困擾村民3個月的聲音終於停止了。這還沒完，下面這座空房子又發生了怪事。這座沒人住的房子裡經常傳來說話的聲音，還一直出現一些新鮮食物。附近的村民說，每天晚上都會出現一個男人，但房子的主人4年前就去世了。那這房子裡面到底是誰？節目組決定在門口蹲守。這時一個穿着白色衣服的人走進了房子，工作人員小心翼翼地靠近，只見他拿出了一堆盒飯，接着和照片上的人說話，甚至還餵照片吃飯。餵了一口飯後，他好像感覺到照片上的人對飯菜不滿意，他接着說明天帶個大雞腿。工作人員上門詢問，他說照片是他哥哥，照片後面還擺着哥哥的骨灰盒。自從哥哥去世後，他就一直和哥哥的照片一起吃飯，一起睡覺。起床後第一件事就是擦照片，給哥哥道別後就回到了自己的家，家裡也擺滿了哥哥的照片，還一直對着照片說話。妻子也見怪不怪了，原來在他們小時候父母就去世了，哥哥不得不輟學打工，承擔起了照顧弟弟們的責任，還說哥哥經常把好吃的讓給他們，因為哥哥去世的時候自己沒來得及參加葬禮，感覺非常愧疚，久久無法釋懷，只想盡量去彌補遺憾，所以才會一直陪着哥哥。好了，我是預備關注我，每天一個迷惑行為大賞。
他家天花板上出現了一個詭異的洞，洞口會流出黃色液體，還經常傳來奇怪的聲音，洞的數量不斷增加，第二天就多出來好幾個，有大有小，形狀各異。用內窺鏡往洞裡一看，卻發現了一個更驚人的秘密。剛開始呢，他還以為是蟑螂，丈夫拿着殺蟲劑一陣猛噴，再仔細一看，才發現是個洞。天花板上怎麼會有洞呢？嚇得他趕緊去找物業。物業說30年來從未聽說過這種事情，也沒有別的住戶反映過。物業表示他們管不了，主人現在很害怕，找來節目組。節目組猜測呢，可能是孩子拿玩具捅破的，但孩子說不是自己。現在誰還玩玩具啊？都是看手機。想想也是，就算用筷子也不能戳破天花板。隨後拿內窺鏡伸到裡面一看，竟然發現了一坨毛髮，還有很多牆紙碎片。主人還說，天花板經常傳來奇怪的聲音，有時咯吱咯吱的，有時呢又像玻璃球掉在了地上。難道天花板有什麼生物？主人聽到這裡，瞬間起了一身雞皮疙瘩，因為天花板沒有出口啊，所以這東西應該還在天花板上。節目組把攝像機對準天花板，準備等它再次打洞的時候抓現行，但一直過了3天都沒再出現新洞口，也沒再聽到奇怪的聲音。沒辦法了，必須要請專家了。專家在壁櫥裡也發現了一團毛髮，很明顯不是人的頭髮，還發現了一坨便便。專家仔細觀察後說，這東西啊應該就是老鼠，但他們住在7樓，天花板怎麼可能會有老鼠呢？專家說一定是通過一些縫隙鑽進去的，進去之後呢就被困住了，不知道怎麼出來，所以才會打洞。至於最近呢都沒有什麼動靜，專家認為老鼠已經逃走了。那它到底是怎麼鑽進天花板的？專家拆掉通風管道後，發現管道附近有個明顯的裂縫，老鼠就是通過這個縫隙鑽進來的，最後也是通過縫隙逃走的。為了防止老鼠再次進來，他們堵住了通風管道的縫隙，重新貼上了新的壁紙，一切恢復了正常。然而下面這個房子又出現了新問題，在海邊一座孤零零的房子裡，每天都會傳來呲啦呲啦的聲音，房子外面還有個神秘的圖騰，看着非常詭異。有人說房子裡住着海王，聲音是他磨三叉戟時發出的。工作人員才不信，壯着膽子上前查看，發現大門竟然是開着的。不怕死的工作人員走了進去，裡面一片漆黑，突然燈就亮了，映入眼簾的就是用膠帶鋪成的地板，用了2種顏色的膠帶交叉覆蓋，形成了特殊的花紋。抬頭一看更誇張，房子的牆壁全部貼上了綠色膠帶。不僅如此，臥室也完全用膠帶覆蓋。這時主人出現了，不是海王，而是一位老奶奶。奶奶說這沒有什麼大驚小怪的，自己喜歡這樣的裝修風格，足足用了4年才全部完成。那外面的图騰代表着什麼？奶奶說圖騰沒什麼特殊含義，是這個房子的裝修圖，自己就是按照圖腾來裝修房子的。但每隔一段時間，膠帶就會失去光澤，奶奶就會重新貼一遍新膠帶，不一會兒就用完了1卷膠帶，還說1周就要用掉300卷。打開櫥子，裡面存放了大量膠帶。她為什麼會有這種迷惑行為？原來40年前她的身體出現了問題，以至於不能出門，為了鍛鍊身體，才決定用膠帶裝飾房子，順便呢鍛鍊身體。沒想到現在身體越來越健康，所以就堅持每天貼膠帶了。但是要論迷惑行為，還得看下面這位大叔。這座公寓每到深夜就會叫，公寓的住戶苦不堪言。有人說聽起來像青蛙在叫，又像是什麼東西在樓梯上跳。節目組循聲來到一位住戶家裡，只見聲音越來越大，打開燈後讓人哭笑不得。原來是大叔磨牙的聲音，磨的那叫一個響。嘴角還不停抽搐，這簡直就是用生命在磨牙。大叔說自己磨牙已經20年了，牙都磨掉了半顆，以至於現在都無法咀嚼食物，只能喝湯。妻子因為受不了，跟他離了婚。看着自己磨牙的錄像，大叔表情凝重，說這是第一次看自己磨牙，沒想到磨得那麼深，磨得那麼認真。朋友們也幫他解決過磨牙問題，等他磨牙的時候，脫掉襪子塞他嘴裡，還會讓他叼着一雙筷子入睡，但都無濟於事，反而磨牙越來越嚴重。去過很多醫院，結果把同房間嗜睡症患者都整失眠了。大叔也覺得很不好意思，節目組再次帶他來到大醫院，醫生說從沒見過這麼嚴重的磨牙患者，牙神經都快暴露出來了。隨後檢測他磨牙時的各項身體機能，醫生發現在他睡覺時，舌頭滾動阻塞了呼吸道，所以他只能張嘴呼吸，這就是他磨牙的原因。對應的解決方案是做呼吸治療。經過醫生的努力，大叔終於改掉了磨牙的習慣。好了，我是月貝，關注我，每天一個迷惑行為大賞。他的手機會自己撥打電話，每天撥打2000次，他都換了5個新手機了，但是沒用。即使買完手機剛出門，電話就開始自動撥打起來，慢慢的一家3口的手機都出現了這種問題，但手機並沒有中病毒，這搞得一家人精神崩潰，而且電話都打給了親戚朋友。朋友說有時候1分鐘就能接到20個，剛接通就掛斷。有一個朋友還是開餐廳的，電話非常耽誤工作，給朋友道歉成了他們一家人的日常。手機不僅會自己打電話，有時還會發短信，關鍵短信內容很驚悚，還說這種現象一般都出現在晚上。於是節目組決定等待，但一夜過去，手機並沒有出現自動打電話的情況。節目組又安裝了多個攝像機，全程監控。第二天
天，兒子的手機率先打起了電話，兒子想拿手機給鏡頭看，剛走2步，手機自己就掛斷了。與此同時，大叔的手機收到了一條短信，上面寫着去世很久的父親名字，這就非常驚悚了。節目組仔細觀察錄像後，終於發現了端倪。錄像顯示，奇怪的現象都發生在兒子拿着手機的時候，只有當他拿着手機，手機才會自動撥打電話。父親手機上的短信也是在他拿走父親手機後才收到的，而且每次都是兒子第一個發現這種現象。通過這些反常的舉動，節目組認為兒子就是始作俑者。心理醫生還發現，兒子在處理這些事情的時候很老練，看起來是策劃好的，而不是簡單的心理問題。節目組把兒子請了過來，想要套路他一下。經過一番詢問，兒子終於憋不住了，承認了自己的所作所為。那他為啥要這樣做？兒子說別人都覺得他沒用，正好他了解到一款遠程控制別人手機的軟件，用軟件控制了父母的手機。剛開始呢，覺得整蠱家人很好玩，而且家裡就他懂智能手機，父母都很依賴他，這也讓他獲得了心理上的滿足，才開始一直惡作劇。父母得知真相後很震驚，要求兒子向親戚朋友道歉。電話之謎總算解開。